这款是369件的一个工具套装，工具车是红灰色的，用料很扎实，都是加厚的钢板，您听声音能听出来，非常耐用，非常结实啊，很抗造。然后这款车子它每一层抽屉这里啊是带这个开关锁的，平常你这样拉它是拉不出来的，开关你打开就打开了。然后工具的表面，咱给您做的是这种拉丝银升级的啊，这个材质您看啊是非常的防滑的，然后它又耐油污，而且它每个下面这个都是带型号的，你用时间长以后，它这个型号也不会花掉。里面的所有的工具咱都是国标的品质，终身质保。这一层是大飞层啊，里面的大飞包括气动的这些旋钮套头、长套头、短套头一应俱全。这层是中飞、小飞，各种劈头也是，还有套头。梅花扳手、两用扳手、7轮的两用扳手，还有这个12寸的活动扳手，各种钳子、螺丝刀，还有这个螺丝取出器一盒。这里面是锤子、指针的扭力扳手，还带一个 LED 的工作灯啊，还有油封钩、螺丝刀。下面2层是空的，放您常用的工具。这款工具车包括里面的工具都是天猫养车还有途虎养车他们采购最多的一款，质量都是中保的。